痛苦不存在的，我只会感觉到愉悦。上回说到中场的暴怒症显现出来，欲将身边的侍从杀害，而莫席之位的若波却主动出来要求首任侍从。君主大人，这小小的侍从让您不悦，这惩罚肯定是少不了的，所以在下恳请君主大人赏赐侍童一把刀给他，好让他能像一个武士一样体面的死去。嗯，以你的实力来说，这小小的侍童就如蚂蚁一样带你踩去，既然你想的话就满足你吧。来人，赏刀给侍童。君主大人，在下再恳请一件事，因为在席之位有侍童的哥哥在，在面对这种情况下，做哥哥的肯定不能视而不理，所以能否让君主大人也传他上台与在下比试。坐伯这番话一出，在场的所有人都大吃一惊，不过也非常钦佩坐伯的为人，在江户时代能让一个人体面的死去，那是莫大的荣幸，而且这人还主动提出让家属复仇发泄的机会，真不愧是中常身边的家臣。在场的所有人都被这久违的武士精神所感动，这侍童的哥哥传一郎也不是一位等闲之辈。这一定很有趣，那么我就准许你的提议，而后中常老有兴趣的等待着即将发生的比试。传一郎大人，等在下了结君主大人的心愿之后，你便可马上砍了我，以此发泄心中的仇恨。而在座的传一郎只是在席上微微点头示意明白，那么就请各位欣赏从未见闻的寿太道奥义吧。席上观众都认为坐伯会在抵挡第一次攻击时反手回击了结对手的，但他并没有这样做，而面对侍童的毫无章法乱砍一通，坐伯只是一次又一次抵挡住那袭来的刀，待到合适机会，他嘴角上扬，再次故意露出破绽给对方砍中耳朵、大腿内侧、腹部，这伤口接连不断，在座的都以为是坐伯故意给侍童面子，好让他能体面的死去。可观众你们要知道，这中常身边的侍童是一般人能当的，大多都是充当娈童一角玩乐的，这容貌能差到哪里去啊。待侍童气喘吁吁之时，坐伯便一面一刀将其砍翻，此刻他还在鲜血之中享受着极致的愉悦时，在台下的传一郎便纵身一跃至台上，一面朝着坐伯一刀砍去。觉悟吧，坐伯进左卫门。席上众人都以为这毫无防备的坐伯要被砍翻在地，只见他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一招反击斩，把传一郎从左肩到腹部斜砍成两截，与侍童对峙了有近半个时辰，而面对的是以剑豪著称的传一郎时，却只是一刀了结，这让在场的所有人都被这反应能力给震惊到了，无一不瞪大双眼看向浑身是血的坐伯。难道说这寿太刀的奥义是以敌人强弱而展现的？一名未曾谋面的武士喊着正在城内闲逛的坐伯：“在下是基田久之进，一直想拜访您的。”“基田？啊，是的，在下是舅父基田军兵卫的继承者。”那么这么说来的话，你和我妹妹阿娟已经是夫妻了吧？在二人闲聊一番，得知舅舅舅母早已离世，而面前这个久之进是听闻自己在中场比试的事迹才过来寻找自己。久之进他也是个习武之人，所以非常想和坐伯比试武艺。二人就这么聊着天到了基田家中，可当阿娟看到坐伯的时候都被震惊到了，毕竟这一别就有十多年，昔日皮肤白皙的少年现已变得满脸伤痕，面目可憎的浪人。而坐伯看到阿娟的时候也吃了一惊，妹妹的模样和当年舅母的模样几乎一样。就在那一瞬间，昔日的往事一下子涌入坐伯的脑子里，从那一天见到阿娟开始，坐伯便寝食难安，他甚至萌发一个恐怖的想法，那就是被他伤害而后再砍了他。这种邪念一出，坐伯都知道自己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，所以才会出现开头神社的那一幕。寒冬之际，他来到神社用冰冷的井水浸身，其目的就是希望神明能够让他这种邪念消除。坐伯也在此不断的陷入自责反省思考中，可这种念想在他的心里早已不是一两天的存在，舅母的脸庞哪里是这么容易能够忘却的，以至于到后面他都变得十分的憔悴。在经过反复的内心挣扎之后，他决定一件事，那就是被人骂成畜生，被人所不辞，来世打入永不超生的地狱之界，自己也要让阿娟砍了自己，而后再杀了阿娟，那么首先就要把他给解决掉。这天从江户来了一支非常有名的戏剧班底致死游行，坐伯就邀请久之进到一片人烟稀少的草地上观赏，而后装作很无所谓的样子，在久之进的耳朵旁轻声说道：“哎，这面前的戏子你敢砍了他吗？”“啊，什么？”久之进满脸疑问地看向坐伯，不知道坐伯为何突然有这样的想法。因为这面前的戏子在表演一段非常有名的武艺节目，
虽说这戏子只是在演舞台剧，可他身上所散发出来的戏场非常强烈，以至于围观的人都不敢靠得太近。大剑豪柳生大马手中剧看到死舞蹈都感叹道，就算自己拥有高超的剑术，恐怕也会被这戏场给震慑住。这时的九之镜看了看戏子的舞姿，又想了想佐伯所说的，哦，原来你说的是这个意思吧，你说我不敢靠近他是吧？可佐伯却又轻声细语的在他耳朵旁说，就凭阁下的实力恐怕是很困难的。九之镜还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便又问道，啊，你说什么？我说凭你的实力恐怕有点困难吧。这话无疑就是在质疑九之镜的能力，之前的无名逆流篇也说过，武士非常忌惮别人说自己能力低下什么的，佐伯说出这种话无疑就是挑衅，但九之镜只是强忍心中怒火，平淡地说着，佐伯大人，你我之间交情甚好，你说这种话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就是我们之间交情好，我才会这样说的，可愿意骂你喷你的人才是最关心你的人啊。你想想看，如果都没有人去指责你，你还怎么提高自己的剑术啊？哟呵，不得了了，你现在这么生气啊，那你敢不敢去舞台之上溜达一下？我怕你还没走到就要尿裤子了。怎么，你还想砍我啊？九之镜面对这不断的嘲讽和挑衅，终于抑制不住心中的怒火，拔出腰刀朝着佐伯砍去。他们一路追跑到舞台旁，而也就在这时，佐伯回身使出拔刀斩，九之镜只是在舞台旁晃晃悠悠走了几步便倒地不起。这看戏看得好好的人群都被这场景吓得四处逃散。哎，各位莫慌，这人刚才失心疯的想要砍我，想必大家也看到了吧，我是迫于无奈才回身反击的，但请大家放心，我现在就去君主大人那边将此事禀报，等大人的裁决。可一番调查之后，所有消息都完全偏袒于佐伯。有群众清楚地看到他们交谈甚欢之时，这九之镜就这么突然地拔刀追着人砍。佐伯也是迫不得已反身击杀了对方，这案子就这样了结了。可他的妻子阿娟知道自己丈夫突然这么去砍人，肯定是中了佐伯的阴谋才会这样的，因此阿娟便每天不断向上提出要与佐伯决战的请求。最后闹着中长这边也是头痛不已，索性同意这样以卵击石的要求。这刚好御前比试也马上开始了，让一个女流之辈参加御前比试，想必会增添不少的乐趣吧，便让手下人草草安排这事。那么这村夫阿娟能否为已逝丈夫报仇，欲知详情我们明年见吧。